中共中央宣传部5月26号追授彭世禄时代楷模称号，并向其家人颁发证书。彭世禄是党的早期领导人，我国农民运动的先驱澎湃烈士之子。他不仅为我国第一艘核潜艇成功研制做出突出贡献，还引领我国核事业发展实现历史性跨越。2021年3月，彭世禄逝世，享年96岁。